人们感到寒冷，血液就会集中到腹部保护内脏，手脚的血流量自然就会减低，进而导致手脚冰冷、肩膀僵硬，这就是冷气病的原因之一。冷气病是指长时间在冷气房产生了四肢酸痛、头昏、胸痛等疑似感冒的现象，这是由于身体长时间处于低温之下，微血管自然收缩，尤其是关节部位缺少肌肉和脂肪的覆盖保温，长时间待在冷气房就容易僵硬疼痛，所以要做好调试，才能做个健康的上班族。首先，您可以放一件长袖外衣或者是大披巾在办公室，减少肌肤受凉的机会。再来是调整适合的温度，最适合人体的温度是摄氏25度，如果温度太低，会使得体温调节中枢失灵，引起肠胃不适。第三，最好摆放一盆水，维持室内湿度。冷气房过于干燥会导致人体不适，相对湿度30%到60%最适合人们。第四，久坐的时候要记得起身动一动，吹冷气会造成血液循环不好，所以上班族要多起身、多喝水，最好也多摄取平温性的食物，如葱姜蒜、牛蒡等等，可以增强免疫力。所以避免肌肤受凉，保持适当温度，多喝水，多走动，是夏季预防冷气病最聪明的好方法。